我倒要看看，现在这个衣冠楚楚的 MS 高管，当年呢是怎么为了一只猪蹄追求我们班小胖妞的吃？吃你的茄子，吃你塞住你的嘴，话多。嗯、对对怎么这么久？还要换套礼服过来吃饭？ 这么快就开，多没面子！一二三，来了！进来吗？哎，怎么才来啊？我这不是把家里所有的可用食材都搜过来了吗？这么隆重呀、啊，来就来嘛，还送些礼物来。 不隆重，不隆重，能派得上用场就行。No no no，千里送鹅毛，礼轻情意重。我元帅呢，一直都是一个特别看重别人送礼物的人，这是对送礼者最起码的尊敬。全是零食啊！ 江小姐，这好歹也是咱们的庆功宴，就就就吃这个。那这做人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了。是。那饿不饿呀？我煮碗面给你吃啊。 哎呀，我今天晚上就出将就将就吧，你改天再出去吃顿好的不得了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呀、啊，就坐在客厅等着被投喂吧。梁振汉，啊,啊？原来在这儿啊。 没想到这么多年他还在。对呀、啊，说了要认我做一辈子主人，我就要对他一辈子负责。哎，你干嘛在上面乱涂乱画呀？哦，那个，那个是我为了练习做的记号。这么多年，你还是没变，一点长进都没有。 还说呢，当年要不是某些人编故事骗我东西，说不定我现在水平啊都可以参加国际比赛了。这个说不好，有些天赋是你学也学不来的，啊。不过，看在你是他原主人的份上，我教你两招。你看啊，拼魔方呢，就要先拼一面。 比如你先把黄色这面拼好，你就要先把黄色这面的这个十字拼出来。嗯，怎么拼呢？找到所有中间的这一块，把它给挪上去。这面不就拼好了吗？哼。哇,哇，原来这么玩的！ 你自己带回家玩吧，我继续去做饭。嗯，你把手洗了，准备吃饭。哦，好。尝尝。嗯，好吃。好吃吧？嗯。嗯，个好吃啊吃慢一点。 旺财都比你斯文、嗯，管真管。当年你非要穿真维斯红色立领上学的时候，我可没说你啊。穿什么？我不记得，没穿过。啊！就算你现在当上了 M S 的总经理，也抹不去你曾经那些黑历史。我告诉你啊！ 最好不要给我穿小鞋，不然我就把那些光荣事迹全都抖出来。将军，我倒要看看，现在这个衣冠楚楚的 M H 高管，当年呢、嗯、是怎么为了一只猪蹄追求我们班小胖妞的？<laughs> 吃你的茄子吧，吃你，塞住你的嘴，话多、嗯。嗯，真香。有空见面吗？ 有工作，啊。骚扰电话。嗯，你尝一个嘛，可好吃了。是吗？那肯定啊，我做的呀。是是是是是。好吃吧？是吧好吃吧？嗯。你敢吃这个？吗？